呢老是咳嗽，咳嗽的很多，这个药方也很多。但是的话呢，我们身边呢就有这个叫做枇杷树，这枇杷树的话呢，这个叶子呢，你用这个刷子把这个翻倍把这个毛刷了以后，弄它200多克或者是500克，切碎碎的煮水，煮水完以后呢，就加一点蜜糖也可以，加冰糖也可以，就煮水喝，叫做枇杷叶，止咳的。如果你像做枇杷膏的话呢，就加点梨子，买一点那花皮梨，加进去一起煮，熬时间长一点，把它炖得很浓很浓，加冰糖的，那就是最快的枇杷膏，止咳相当好。这个枇杷树，枇杷叶、枇杷糖浆很多人都知道，但是哇，你想要那么新鲜的效果那么好的，还是自己做的最真实的这个枇杷膏止咳。这个枇杷叶呢，可以煮水的话呢，拉肚子了。如果你没什么药，你就枇杷叶，煮水来喝，还可以止泻。这个枇杷叶，这些我们瑶族民间的都知道用的这个药。